你听说过会说话的金字塔吗？如果有，它们的声音是什么样？这里是世界新7大奇迹，世界未解之谜的玛雅文明。Hello 大家好，我是韩，今天就和我一起走进这座中美洲热带雨林中的古老城市。Hello， 大家好，我是韩。本来今天是打算坐当地的那种小巴去玛雅金字塔奇情一茶的，结果刚好昨天在情侣里面遇到了一个中国小伙伴嘛，他们租了车，所以今天我们就准备自己开车来墨西哥准备自驾的小伙伴一定要注意了。昨天我们是花150美买了一个教训，而且据网上的说在墨西哥这边租车，它的牌照就是你租车的牌照和本地的牌照都是不一样的。如果遇到有被交警拦下之后，一定要求他出示罚单，并且告知他你去警局处理这个事情。那在这边像租这种普通的4座车大概费用就是在22美至26美左右，相对于租车费用来说也不算贵，因为墨西哥它本身这边的一个陆地交通其实是不便宜的，特别是它的长途大巴基本上和机票的价格都差不多了。这边墨西哥的油价是多少啊？一般那个商业的加油站一般是239.9比索，就240比索。所以墨西哥的油价是真的挺贵的，算下来比加拿大的还贵。那和国内的相比呢？那现在呢，我已经到了这个Chichén Itzá，也是玛雅文明留下的一座城市。现在的票价，外国人是614比索，门票是524，有90的税。那本地人是182，总共是272比索。在这边的1、2、3号窗口是支付它的一个90比索的税费，在这个窗口支付514的门票，614比索合人民币的话将近250块。这个巨贵的门票还要分2笔买。那如果我是带这个 GoPro 的话，还要额外支付50比索。再经过这一条长长的商品街，就到我们今天要去的目的地了。在我身后就是卡斯蒂诺金字塔，也被称为羽蛇神金字塔。同古埃及一样玛雅人也是崇尚太阳神。在埃及的太阳神有各种形象，而在美洲的玛雅文化，他们崇尚的太阳神则是一条长了翅膀的蛇。金字塔高24米，边长55.3米，每一面都有91个台阶，加上金字塔顶端的一阶，总共365阶，每一阶代表着每一天。在它这个景区的一圈都是各种大大小小的神殿，它的所有级台阶都是代表着365天，每一面的数字代表了他们当时的月份18个月，所以被称为羽神蛇殿。石阶两边是雕刻的巨型蛇，6米的羽神蛇庙伫立在顶端。羽神蛇是玛雅人心中带来雨季，象征播种和收获。它和中国《山海经》里提到的腾蛇外形类似，两个距离这么远的文明有类似的远古神物，难道只是巧合吗？你相信金字塔会说话吗？拍这个有回声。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还没走近的时候就听到连续不断的拍手声。站在金字塔正中拍8巴掌会从金字塔顶端传来非常清脆的回声，类似于鸟叫。所以特殊的声学也是它的奥秘所在吧。9层象征着死后的9层空间，和中国说的9重天类似。这种折线45度向上逐渐收缩的建筑模式，被认为是一种通灵设施，连接生前大地和死后未知的世界。每年春分和秋分下午3点，太阳穿过赤道，金字塔的倒影会呈现出一条蛇的形状，随着光影的变化上下移动，像条巨蛇游向大地。在1000多年的中国唐朝，玛雅人就具有如此高的天文水平和数学涵养，实在令人叹为观止。现在在我身后就是位于羽神蛇金字塔东面的巨柱阵，边长24米的3层金字塔武士神殿。武士殿的左侧就是骷髅台，下面隐藏着一个天坑，被认为是通往冥界的入口。传闻曾有136个头颅在此被发掘，而为了建成羽神蛇金字塔，
这里曾经花4天时间击杀了6万人。这些柱子原本不仅仅只是柱子，而是支撑古典时期的宫殿，可如今顶盖已经随着岁月流逝。与神社金字塔正北方是25米见方的金星祭坛，4面台阶都用舌头装饰。玛雅人通过星系的移动和分布来推算祭祀时间，预测国家的未来运势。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古玛雅他们一个大型的球场，就在这个球场上面，这个圆圈啊，居然就是他们当年玩球投进球的地方。我就在想，他们当年这个玩球的地方，这个玛雅人是有多高啊？除了奇琴伊察，玛雅文明还有太多值得探索的，无数的猜测和争议，无数的诱惑和未知。不管是古埃及还是古玛雅，他们的天文、数学造纸都让人叹为观止。如果有机会，还是亲自来看一看吧。